非洲有企鹅吗？非洲是有企鹅的，非洲企鹅又名斑嘴环企鹅，主要分布于纳米比亚和南非。斑嘴环企鹅身高68到70厘米，体重2到5千克。雄鸟的体型及鸟喙都较雌鸟的大，背部羽毛黑色，胸部和腹部白色，有少量黑色斑点和斑纹。主要生活在非洲西南部岩石海岸线上，大部分时间在水里觅食，主要以浅海鱼类为食，如远东拟沙丁鱼、枝眼飞等，辅以鱿鱼和甲壳类动物。斑嘴环企鹅在海中会被鲨鱼、南非海狗及杀人鲸所猎杀，在陆地上亦面临猛科、香猫等动物的威胁。随着斑嘴环企鹅数量的逐渐减少，国际贸易保护公约已将其列为保护物种。